湿湿凉凉的清晨，没有想到发生了死亡车祸。地点呢是在台北市的文山区。本来是有很多公庙的团体准备搭游览车要南下进香，在路边集合的时候呢，一对情侣档跟游览车司机正在人行道上聊天，却有一辆厢型车逆向撞上，司机躲过了，但是情侣档受伤送医。肇事的车辆自己撞上了电线杆之后，驾驶送医不治。 厢型车开上人行道，一路往前冲，直接撞上站在人行道聊天的民众，再往前自撞电线杆才停下。换个角度看，当时有3人站在游览车旁边，厢型车直冲而来，其中游览车司机惊险躲开，另外1男1女情侣档被撞伤。我住这边啦，很大声的声音啦。 人多，刚好在车头啊，他们那边要进香啊，那边早上要进香。车祸现场一片凌乱，厢型车还卡在人行道上，车头明显凹陷，车壳碎片散落一地。救护人员获报到场，将受困的肇事驾驶救出，但他已经没有呼吸心跳，急救后被紧急送医，仍宣告不治。这起严重车祸发生在北市文山区的景兴路上，当时电线杆被肇事驾驶撞断，还好没有影响到附近住户的供电。目前工程人员一大早也在现场进行维修。 而受伤的情侣档50岁宋姓男子脸部骨折，四肢多处擦挫伤；54岁的龚姓女子则是全身擦挫伤，两人送医后都没有生命危险。根据了解，他们原本是参加景美南圣堂的进香团，25号清晨集合，准备要搭游览车南下参拜，预计隔天回来，却还没出发就发生车祸。由于肇事驾驶送医不治，警方也通知他的家属。 要厘清他是否因为身体不适，还是有其他原因导致车祸发生。东森新闻蒋木宇、尤雅欣、蔡宇珊在台北采访报道。 车子有问题，现在如果要找拖吊车，大家都会知道，不要再找尾数是0881的拖吊车了，否则你就会遇到这家天价拖吊公司。因为双北跟桃园都发生了类似事件，蒋万安说要严办，所以现在台中市政府也直接配合去突袭这家总公司。原来这家拖吊车公司的登记地址就在台中，但是呢，台中市政府消保官今天率队稽查，却扑了个空，不但大门深锁，网站关闭，电话也没有人接听。这家公司呢叫做腾智国际企业社。不过呢，今天很多的同业都在讲说，他跟小崔根本就是同一集团，而且犯案的做法几乎一模一样。但是我们今天直接打电话去问小崔，小崔业者马上撇清。 大门深锁，灯都没开，都出走了，业者还没开工。双北桃园在春节期间接连发生天价拖车案件，追查发现，这间业者营业登记地点就隐身在台中南屯的一处商务中心内。 25日一大早，台中市消保官率队前往稽查厘清，也吃了闭门羹。这间腾智国际企业社去年6月25日就完成营业登记，项目包含汽车维修以及拖吊，经营全球中部24小时道路救援网站。事件一爆发，不仅网站关了，业者的电话更是打不通，消失无踪。外传腾智国际企业社疑似与多次惹出争议的小崔拖吊是同一批人，甚至没办法确定。对，因为其实不止北部啦，各地多多少少都有了。记者实际致电小崔询问他紧急切割，这间拖吊车业者跟他完全没关系。事件延烧，网友眼尖发现，桃园以及乌来两岸拖吊车的车牌都是同一组0881。换车牌是一件很容易的事情，不换他也可以继续做，也不会有人限制他，因为也不见得每个人都看得到那些新闻跟车牌号码。那他如果是保险一点，他想继续这样子为非作歹，他大不了隔天去监理站换个牌，其实也不过1个小时内就处理好了。换车牌口气相当容易，只要换了就可以换个地方继续拖。据知情人士透露，虽然腾智的营业范围都在桃园以北，跟小崔一样，但东森新闻去年4月曾为您独家报道，台北有情侣到台中望高寮，因为爆胎找道路救援，12公里路程被开了69520元的天价。而这业者似乎与新春连假期间开出天价拖车费的业者是同一批人。有些人的地址是提供给一些公司或商号专门做登记营业处所用的而已，他实际的经营地址可能不在那。
那里，那个地址有登记数十家业者。地址找不到人，甚至除了腾志，还有29间公司营业地址登记在这。空客公司电话打不通，业者人间蒸发。小保官也说将会发函要求业者说明厘清。东森新闻马树高中亮下台中采访报道。好，其实像这种大型的车辆，不管是拖吊车还是垃圾车，其实呢保养还有安全都是非常重要的，因为每一个零件可能都会造成可怕的危险。因为呢，在昨天下午，新竹的竹东清洁队就是在清运垃圾的时候，可能就是因为这清洁车里面它的垃圾挤压压力太大，结果机件脱钩了。所以呢，它整个后尾斗向上喷弹，正在倒垃圾的一个85岁老妇人，她被吓到了，吓得整个人往后弹飞，头部着地重创。还好目前人已经没有大碍了。所以这到底是人为的疏失还是机械故障？相关单位还要厘清。熟悉音乐响起，清洁车开进巷弄，所有人大包小包接连倒垃圾，没想到下一秒，砰的一声，后车斗瞬间弹起，其中一名妇人疑似站得比较近，被波及弹飞，重摔倒地。我听说是那个平台的地方，因为车子一走，它垃圾就一直掉啊。对对对，就是下面的平台那边有脱缝就对。85岁的老妇人经过这一下，头部着地，颅内出血，后脑勺也有撕裂伤。虽然目前人已经没有生命危险，但附近民众想起来还是心惊惊。那个情况真的是很恐怖。我在远远看头不看左前呢，车子我有看到，那个有没有真的是它旁边这两个沟这样子嘛，真的是断掉的啦，断掉，那车子老旧的。我刚好大概是手腕这边就这样，他就弹到你的手，我3个子，3个人这样倒，但是没有弄到了，我是没有在肚子啦，阿姨有伤到，我就肚子啊，我是轻伤啦，还好啦，我有去照超音波。后尾斗喷弹造成3人受伤，尤其不少倒垃圾的都是高龄长辈，老人家的手真的无力，才会靠得离车近一点。事发就在23号下午4点多，新竹竹东会发生意外，疑似就是因为车内的垃圾过度挤压，机件无法负荷过大的压力，因此脱钩向上喷弹，后车斗也随之弹起。像那个车体弹开部分，其实我们在压缩下去之后，那整个那天状况是弹开20公分，那这个是车体里面的内部的构造的部分，所以这个是不是属于说队员外观可以检视得到的。到底是因为人为疏失未将尾门钩锁确实固定，导致压力将尾门撑开弹起，还是机件故障未落实安全检查？相关单位将持续厘清。东森新闻地方中心新竹报道。不行了吧？这地点是在三重的中山桥上，晚上的9点多，一名骑士自己撞上了隔音墙，然后就倒在匝道当中。这看起来真的很恐怖哎，但是你走近一看，就会听到他打呼的声音。原来他不是受伤昏倒，而是他真的睡得太熟了，撞到了墙壁还可以打呼哎。后来呢是远警到场，赶快把人叫醒，一查酒测值高达0.79。不过他就是因为呢倒在路中间，实在是太久了，后面的轿车发现了他，大家都很担心会撞上他，全部紧急刹车停了下来，后面大塞车。明明是车祸现场，怎么人倒在睡觉？先生拍谁哦？马路中间不能睡觉哦。但看看他睡好熟，躺着打呼，一只狗，安全帽戴着，车子也倒着，不知道有没有梦到自己其实在骑车。直到警消到场把他叫醒，人才醒，但是他浑身酒气。当时骑士沿着新北大道一路骑上了中山桥，但他却是酒驾上路，上桥不到几公尺就自撞隔音墙，倒下之后呼呼大睡。然后我想说他怎么白车就停在那边，前面就有一个骑士就是倒卧在那边，就是睡得很熟，就是打呼，看起来也是像自撞的。我想自撞怎么还可以，就是说还可以睡在路中间。事发在23号晚上9点多，新北市三重中山桥上。39岁男子酒驾骑车上桥时还一路摇摇晃晃，自撞倒下就睡觉。警方初步调查，男子喝了啤酒照样骑车回家，酒测值达0.79，他手脚擦挫伤，送医检查没有生命危险。
报警大概5-6分钟，警方就到了，也是蛮快的，就是有超过5分钟。当下就是后面整个都是塞住了，然后就公车什么就是也是没办法过。桥上路幅并不大，男子自撞嗷捆，也酿成交通一度塞。只是酒喝了又骑车，还躺在路中间，如果后方来车没有注意，恐怕发生危险。东森新闻彭希梅、徐昭杰、杨杰安在新北市报道。也有人是在路边互殴，地点还是在台中北屯的街头，而且是71岁的老翁跟47岁的骑士2个人在互打，不但互殴，还互掐脖子。结果老翁呢，可能因为有一点生病的关系，他的手只不过被抓到，双手就这样被扒了一层皮。黑色进口轿车停在路边，一名机车骑士也跟着停下，疑似驾驶发生争执，接着他把车停好，牵着爱犬走向下车的驾驶，出拳朝着驾驶的头部猛 K， 双方就在路边扭打成一团。好不容易停站，结果2人到了车前又打了起来。驾驶看见骑士要走，将人拉下车，2人 K 卡挡住，还互抓脖子。驾驶拉起袖子给骑士看，因为他的手变成这样。驾驶就坐在医院病床上，让救护人员替他上药。他的手被扒了一层皮，家属看了心好痛。后面就一台机车突然冲到前面，撬他的车窗，然后踢他的车轮胎。跟他说：“你现在给我立刻下车！”就一下车，那个人直接往他脸上揍下去。那个人本来要走了，我大伯就直接把他抓下来，就是不让他跑。后面还是继续殴打他，他就直接跟他说：“我被好力戏啊！”事发就在24日上午9点多，台中北屯东山路一段与建和路2段路口，71岁的王姓男子开车外出，被骑车带宠物看医生的47岁陈姓男子突然拦下，一下车2人讲没几句话就开打，导致王姓驾驶双手脱了一层皮，左脸也受伤，送医治疗。皮肤比较不好，一拉扯，整个手就直接全部破皮流血。他2只手就包起来啊，他完全没办法工作，也没办法自理，没办法生活。王姓驾驶因为生病，皮肤脆弱敏感，受伤了，伤口难以愈合。家属心痛，po网发文无缘无故叫人家下车，到底有什么问题？立刻引发网友讨论。有人说太过分了，现在人戾气也太重了吧。下午1点多，查系涉案人陈姓嫌犯到案说明。陈姓机车骑士到案后声称，他当时骑在王姓驾驶后方，对方没打方向灯就换车道，他觉得太危险，敲窗对他说：“可以好好开车吗？”2人才会发生争执。不过王姓驾驶反控对方一开口就飙脏话，行车纠纷爆发肢体冲突，王姓驾驶也提告伤害、妨害名誉、恐吓等罪，全案也将依法侦办。东森新闻谢宗华、梁宇轩台中采访报道。